军警解码在十一期间呢，推出了常胜之师系列节目。我们今天啊，来关注解放军歼六击落美军战机的传奇故事。很久很久以前，20世纪60年代啊，伴随着美国侵略越南北方的战火日益扩大，美国海军舰只频繁地在中国海南岛周边游弋。当时美军战机呢，不断地侵犯中国领空，中国南部边境的安全也遭遇了严重的威胁。当时驻守在海南岛的我海军航空兵只有两个飞行团，最初装备只有相对落后的米格 BIS 和歼五型战斗机，而美军装备的却是装有机载雷达、可以携带导弹的 F4， 号称是当时世界上最先进的战机。因此呢，美军的气啊，那是非常的嚣张，经常在我国领海线上空打擦边球，进行挑衅和侵扰。当时中国驻边境地区的部队全部进入战备，他们日夜的严密注视着美军动向，以随时应对可能出现的敌情。1965年4月9日上午，中国海军航空兵某飞行部队接报，我警戒雷达在榆林正南110公里处发现敌情，向我方飞来的就是美军的 F4 战机。美国的 F4 是第二代超音速歼击机，最大时速2338公里，实用升限15300到18000米。飞机上装有搜索警戒雷达，携带4枚麻雀3导弹，导弹射程5至8公里，可以在任何气象条件下发射，是当时美国性能最好的飞机。美国军方曾夸口说 F4 是世界上第一流的战斗机，谁也奈何不了它，并给它起了个特殊的名字——鬼怪式。1965年4月9日，美军8架携带空空导弹、具有将近2倍音速的 F4 战机从航空母舰上陆续起飞，分两批侵入我领空。我军的警戒雷达很快就发现了敌情，接到作战命令后，我海军航空兵8师立刻派该师24团歼五中队紧急起飞。担任战斗值班任务大队长的是飞行员古德和，他带领2号机程少武、3号机魏守信、4号机李大云驾驶歼五起飞迎敌。据了解，歼五是当时我军普遍装备的战机，它在苏联的代号是米格17。1956年9月开始在我国批量装备部队，它是典型的一代战机，主要用于日歼截击。它的武器有一门30毫米和2门23毫米航炮，主要作战模式是火炮抵近咬住敌机尾部攻击。由于飞机上没有雷达，只能靠地面雷达搜索，指挥员通话导引到战区，目视搜索目标并发起攻击。古德和回忆，转瞬间这支歼五战机组成的4机编队就上升到了9000米的高度。这时他们接到地面指挥员的情报，说有4架 F4 战机以高度10000米、时速950公里窜到我海南领空，正在向我英歌海方向靠近。随即歼五战机编队做好了歼灭敌机的准备，但古德和说这是他们迎面遇到的第一批美军 F4 战机。但不知为什么，见到歼五4机编队前来相迎，4架美军战机马上就原航线返回了。好，今天呢，我们就讲一讲被我军击落的美军战机啊。我们今天呢，请到了3位来宾做客军情解码演播室，为您介绍一下。一位是我们的军情专家宋新之老师，欢迎宋老师。你好，大家好。宋新之，空军装备专家，资深航空专家。还有中间这位呢，是我们的军情观察员白梦辰先生，欢迎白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白梦辰，兵器杂志原资深编辑。曾在《解放军报》《世界军事》等多家报刊发表文章。我们还有一位军迷代表啊，来自北京语言大学的秦昊同学，欢迎您。主持人好，大家好。秦昊来自北京语言大学，军事爱好者。好，首先呢，请我们的军情专家宋新之老师啊，来给我们讲一讲 F4 它是一种什么样的战机呢？美国人当时用它来执行什么任务？首先这个 F4 战机呢是属于第二代战机，就是马克数飞到2，追求高空高速的，用航炮和早期的导弹进行空战的这样一种飞机，在美国空军来说 ，F4 飞机就算是标志性的二代机的这个典型型号。它还有很多能飞马克数2的飞机，但是所有这些飞机性能都和 F4 相比，和鬼怪相比，
都不够完善。咱们说用的最多，生产装备数量最大，各次战争都表现还可以的美国的鬼怪，跟他齐名的苏联方面代表米格21，这是两款生产数量都超过了4000架，4-5000架的生产量，装备范围和国家都非常多，而且在二代机中间这就算佼佼者了。而且当时我们的飞机起飞之后呢，这美国飞机掉头就跑，是吧？啊，这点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孟晨？实际上我们说在65年呢，正好也是咱们国家所谓援越抗美战争差不多开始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说美国人对美国从国家战略来讲，你是尽量避免把中国人再惹像抗美援朝一样，他怕惹你，怕惹错了，怕惹咱们。所以对美国人来讲，如果说我不掉头跑，真跟中国人正面的打仗，那么对美国当时的整个的这个战略布局来讲，是一个灾难性的情况。好，秦昊，关于这次这个美军是8架 F4 闯我领空，然后咱们呢4架歼五起飞迎敌，这个事件当中，你最关注的是什么？我还是比较关注就是双方飞机的这个性能差异。好，请提问。啊，所以就是想请问一下宋老师，这个歼五和美军的 F4 比起来，那显然我们的飞机是没有它先进的，但是双方性能最大的差别在哪？这个性能主要其实一代机和二代机的差别主要是在高速上，因为一代是亚音速飞机，像歼五飞机最大速度1145，就咱们就说它1100吧。鬼怪呢，2300到2400，那就是你的最大速度翻一倍是人家的最大速度。所以我跟我的什么同学朋友聊天说，我们歼五打掉过 F4， 你们怎么打的？他飞2400，你那速度大，我说1100多点，1100能打2400吗？你骑着自行车能跟那骑摩托车打吗？你这好像就不可能。后来我说你们有误解，他空战时候不能按2400飞，他得飞多大？飞800、900、1000，也就这样。为什么？因为那时候还发动机还做不到超音速巡航，要想飞超音速必须开加力，一开加力耗油是你不开加力巡航状态的5倍到8倍。就是歼五和 F4 相比的话，这 F4 可能速度上比它要快，速度比它快，缠斗的时候比它高，没用。双方转弯的时候它还不如歼五。美军第一批战机原路返航后，为何又派出第二批 F4 再次侵犯我领空？军情解码，敬请。1965年4月9号，美军的 F4 战机侵入中国领空，我军立即派出歼五战机紧急升空进行拦截。令人意外的是，这回美军战机看到歼五战机编队之后啊，直接掉头原路返航了。不过美军的侵犯没有停止，很快第二批 F4 又来了。1965年4月9日上午，第一批美军 F4 战机在侵入我领空后，又沿原航线返回。紧接着大约在上午8:40左右，中国歼五战机组成的4机编队接到地面报告，美军第二批 F4 战机以高度10000米，时速980公里，窜到我黄刘、乐东、白沙等地区上空。得到情报后，4架歼五继续保持编队队形，继续搜索，并严格按照人不犯我、我不犯人的原则，密切监视美方的一举一动。资料显示，当时越战正酣，美国空军在南海空域飞行频繁，为了不给美方制造摩擦，在国际上挑起事端的借口，我方严格遵循人不犯我、我不犯人，对美方军机采取监视而不主动开火的原则。据歼五中队大队长也是当时的飞行员古德和回忆，当我机编队飞行到9000米高度时，地面指挥员通报说敌机右前方60公里，高度10000米。在接到通报的同时，古德和的战机迅速打开加力，率领机群上升到13000米的高度，并占据了有利位置。古德和回忆，1965年4月9日当天，飞行员李大云飞的是歼五4机编队中飞行难度最大的4号机。当我机群根据地面指挥员的命令左转弯时，4号机李大云突然报告说发现一架敌机摇尾。与此同时，古德和也发现有2架敌机被我机群编队做着攻击动作，形势变得非常危急。
指挥员命令机群甩掉副油箱，同时来个小半径急转弯，绕到敌机后面做掩护，以支援四号机李大云。对于当时的中美战机空中相遇情况，美方也有记录，记录中现场的状况则是另一番惊心动魄。事后美方飞行员的提交报告称，美方一架 F 四在距离大约9.6公里的地方发现了一架中国战机从左向右飞过，距离大约8公里时，美军飞行员通过飞机上的雷达捕捉到了这架中国歼五战机，这应该就是李大云的四号机。美军飞行员的报告中称，雷达锁定了中国战机，并让雷达保持自动跟踪，并在距离4.8公里左右的位置准备向中国战机发射一枚麻雀空空导弹。哎，这当时发生了什么情况呢，宋老师？那个海南岛那次空难是海军航空兵一次这个歼五飞机对美国海军的 F4B， 两批八架。当时的情况呢是这个，美国海军的这个 F4 呢是一个执行争夺制空权的任务，还要保证它的舰队安全什么，在北部湾地区巡逻。但是那个空域离海南岛非常近，非常近的，就是它一方面西边它要防着北越的起飞的飞机是不是对它有威胁，另一方面他也担心海南岛起飞的飞机对他有威胁，所以他也要往海南岛这方面有空中巡逻警戒，甚至有准备跟你打空战的这种安排。所以呢，这次作战的情况呢，实际上是美国的舰载机的鬼怪战斗机在执行它的这个舰队区域的这个防空任务，和我们歼五飞机有一个遭遇。一个，它巡逻的空域太靠近海南岛，他尽量想离他的舰队的这边远一点，能够远程警戒防卫。大家的巡逻空域就进入了海南岛地区了。第一批他发现侵入你领空了，他走；第二批接着又过来，他是不停的在这转圈巡逻，所以发生了这个空战。对，我有一个问题搞不太懂，就是刚才不是说第一批嘛，对吧？侵入我们领空了以后，然后跑了，然后怎么又派了一批过来呢？实际上刚才宋老师也说，他是第一，他执行了任务，其实就是这样的任务。所以说呢，这个情况下你肯定是飞机，就是说来袭的飞机或者对方飞机在哪儿，我奔哪儿去。你不能说是我发现了对方有飞机，然后我掉头走了，不可能。这个也不是美国海军飞行员的这个习惯。而且我们说本身的这个 F4 它是双座机，它本身雷达性能比咱们的这个要强得多。对，所以它有可能是发现了前面这个两个飞机，就两个机群有遭遇的情况下，它及时赶过来做一个支援增援。它是来增援的，增援的，对。美军 F 四与我军歼五在空中缠斗，当时的情形究竟如何？军情解码，敬请继续关注。1965年4月9号，美军 F 四战机侵入我领空。当他们看到中国的歼五战机编队之后，直接掉头原路返航。紧接着第二批 F4 鬼怪再次侵入我领空，而这次美军战机没有原路返航，而是和中国战机对峙起来。当中国的发行员发现自己机群当中的四号机被敌机摇尾之后，其他三架战机赶紧绕到敌机后方准备进行支援。这个时候中美战机展开了一场空中缠斗，当时的情形究竟如何？一同了解一下。据飞行员古德和回忆，1965年4/9空战时，他们遇到的对手美军 F 四鬼怪战机的性能比中国战机优越，不仅速度快，能挂载导弹，而且机载雷达发现目标远，可以实现远距离发射。但他们知道，这型令美军无比自豪的 F 四鬼怪也有弱点。古德和说，F4 战机直线速度快，导弹可以远距离发射，但它兜圈半径大，我们当时就利用贴身战术与它们搅和在一起，分不清敌我，利用飞机半径小、灵活等这些特点与它们周旋。1965年4月9日当天，第二批美军 F4 鬼怪战机与我战机相遇后，很快跟踪锁定了我机群的四号机。这架四号战机由飞行员李大云驾驶，他发现被敌机摇尾，突然向左急转弯摆脱，使敌机冲到前边，随即来个反扣，紧紧反咬住敌机。接着
李大云把射击瞄准器上的光环稳稳套住敌机，狡猾的敌机凭着飞机速度的优势直线平飞，企图引诱我战机追击。队长古德和见四号机孤军作战，而且离整个编队越来越远，于是命令四号机李大云退出攻击位置，返回编队继续监视美机。不过就在歼五编队做出调整的过程中，与美战机脱离了视觉接触。美军方在事后的记录到，与中国战机缠斗过程中，本来在距离不到20公里时已经再次锁定了中国战机，但由于中方机动飞行丢失了目标。就在中国歼五编队重新集合飞向五指山东方向上空继续巡逻时，四号机飞行员李大云再一次听到耳机里传出飞机护尾器的警报声，转头向身后观察，果然发现敌机又跟上来摇尾。于是队长古德和立即命令四号机李大云赶紧做战术动作脱离。李大云当即灵活的急转弯大坡度反扣，紧紧咬住敌机，又一次用射击瞄准光环套住敌机，并再次请求攻击。好，说时迟那是快啊，当时呢我们的歼五呢遇到了敌人的 F4， 这个时候歼五是如何与 F4 进行缠斗的？宋老师。首先第一条呢，就是当时呢有这么一个要求，就是对咱们海军航空兵啊，包括空军航空兵，对美机不开第一枪，啊，就你不打我，我不打你。虽然你进领空了，但是我做驱逐也好，做监视也好，不先开第一枪。嗯，所以那个海航的这个四号机李大云他有攻击机会，他也做了攻击动作，但是长机告诉他你不能攻击。不能先开第一枪，就是这有这么一个咱们说这个一个作战政策的一个限制，所以他进入了做了一个站位动作，表示我可以攻击，但是没攻击就脱离了。那么你做这个动作对美国海军的飞机来说，它是站位攻击是瞄准的是美国海军的三号机，嗯，美国海军四号机当然就他有责任。他是三号机的僚机，他要保卫他的长机，他当然就要过来准备跟你进行空战，就要支援掩护。那么他要支援掩护，他就要用他的雷达，他没航炮，他只能用导弹，而且只能用麻雀导弹，还不是用响尾蛇。对吧？麻雀导弹有一个什么呢？半主动雷达制导的，你得不停地跟。对，嗯，哎，就是你轻易不能走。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个李大云四号机脱离以后呢，他继续跟李大云的飞机，这个我们这边的三号机就指挥引导四号机，就因为空中情况，大家你等于是我们的四号机咬住敌人三号，敌人的四号机又咬住了咱们的四号机，然后李大云的长机呢又在三号机过来又看到了敌人四号机的动作，又开始呼叫这个咱们的四号机你摆脱，所以就在美国飞行员发射麻雀导弹攻击李大云四号机的时候，他也听到了长机对他的情况通报，他做了一个摆脱动作。摆脱动作一激动以后，当时的这个美国的麻雀导弹还是，嗯，咱们说那个初期阶段的那个导弹，这导弹的命中率在越南战争统计还不如响尾蛇，响尾蛇的命中率是12%，嗯，麻雀导弹只有7%，嗯，就是，100发导弹发射出去，哎，只能中7发，还不到10发1发，嗯，就10发中0.7发，嗯，概率忒低。什么含义呢？就是越南的飞行员和咱们的空战的经验都说明，你发现敌机发射导弹，马上拉一个多大，比如说5个过载、6个过载，拉6个过载的一个盘旋，这导弹跟不上，马上就脱靶了。号称当时世界最先进的美军 F4 战机怎么就突然坠毁了呢？1965年4月9号，美军 F4 战机侵入我领空，中美战机随即在海南上空缠斗。时隔29年之后的1994年，美国派了一支特遣队到中国，详细的调查当年1965空战的详细情况。中美双方会晤的时候啊，美方特遣队队长一开口便问中国第一个问题，在那次不愉快的对抗中，
我们有一名飞行员找不到了，能否请中方谈谈当时的情况呢？那么在1965年4月9号，号称当时最先进的美军 F4 战机怎么就坠毁了呢？飞行员到底下落如何？当时又发生了什么情况？1965年4月9日上午8:55左右，被摇尾的我军四号机用漂亮的战术动作成功脱离美 F4 战机的锁定，而且迅速反咬住了这架 F4。 李大云驾驶四号战机勇猛灵活的动作把美军吓得惊慌失措，连续左右机动企图逃脱。而就在这时，极具戏剧性的一幕出现了，隐藏在我四号机后面的另一架敌机赶了上来，企图支援其难兄难弟，慌忙按下导弹发射按钮，他连续发射了两枚麻雀空空导弹攻击李大云的四号机。四号机的飞机护尾器一旦遭雷达锁定，就会发出警报声。李大云听到警报声响，立即加大坡度急转，又突然一个跃升避开，麻雀导弹直接从四号机的机腹下划过一道白烟。谁也没有想到的是，这枚丢失了目标的麻雀导弹就像长了眼睛似的，不偏不倚飞向了前面的美军三号机。万米高空，只听轰的一声巨响，美军三号机拖着浓烟坠落到海南岛的西海岸边上，稀里糊涂地做了一个冤死鬼。其他美机见三号战机被自家的导弹击落，自己的伙伴命归黄泉，更加气急败坏，向我机群发射了几枚导弹攻击，但都被我军战机从容摆脱，没有对我机造成任何损失。最终美军剩下的三架 F4 战机只好垂头丧气地加速逃窜出境。我军根据当时天气情况和我机油料情况，决定编队返航，并安全返回机场。17分钟的空中较量结束，我们的四架歼五战机毫发未损，古德和李大云与战友胜利返航。哎，你看这个事情发生了戏剧化的变化，美军自己发射的麻雀导弹没打中中国的飞机，反而击中了自己的飞机，是吧？这挺滑稽的哈。宋老师，你给我们讲讲为什么当时美军发射的导弹反而打中了自己人？这个也是越南空战中间这个比较经常出现的美军空战的一个现象。经常出现，经常出现。嘿，就是什么呢？打敌机，因为敌机它知道是一个对抗状态。哎，你只要它在咱们说在空战中间这种近距离格斗或者互相发现有敌机在我尾后，很警惕你是不是发射导弹。一发射导弹，马上就要做规避摆脱动作。但是为什么打自己飞机反而很准呢？就自己飞机不做那个大动作量摆脱，后边是我僚机。嗯，你想那个美国飞机为什么它没有那么迫切的要做机动呢？那后面是我哥们儿，他怎么会打我呢？他没有这种心理准备，所以他认为我不应该受到导弹攻击。你离我远着呢，你不可能打我，所以他没做任何摆脱，他就是一个咱们说不机动的目标。那时候的麻雀导弹就适合打不机动的，谁不机动打谁，或者你是轰炸机或者运输机，打这样目标一打一个准。你要是一个机动的一个战斗机，它很灵活，那就打不着。所以美国空军在越南战中一个非常奇葩的规定，就是要求美国战斗机飞行员，除非目视判明是敌机，否则不准使用导弹。那能判明一般都是在3公里、2公里之内，准备打航炮了。那你就只有航炮的，你就不能发射导弹啊，所以就大大束缚了美国空军空战时候使用导弹武器的这样一个这个机会，就被束缚住了。这次空战也是说明这个问题，就是打敌机打不着，打我机一打一个准，太奇葩了。但是这个情况真的就是这么个情况。30年后，美军方面称，1965年的这场中美空战，美军共损失3架 F4 战机，真实战况3-0，这又是怎么回事？军情解码，敬请继续关注。其实啊，美军乌龙击落的那架 F4 战机，并不是1965年4月9号当天唯一的损失。根据美方说法，空战的真实情况竟然是令人啧舌的3-0。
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据我国飞行员的记录显示，1965年4月9日，美军 F4 被自己的麻雀导弹击中，这是美国海军 F4 的第一个空战战损。但直到1994年，美国特遣队到中国调查这场空战的详细情况时，我方才得知，美军乌龙击落的那架 F4 战机，并不是1965年4月9日当天唯一的损失。空战的真实战况竟然是令人啧舌的3-0。1994年，奉命来中国调查1965年4月9日空战情况的美国特遣队队长柯英曾沮丧地说。那天我们从航空母舰上起飞的时候，就不小心摔了一架，返航途中又摔了一架，空中又被自己打掉了一架，总共损失了3架 F4 战机。对于那架起飞时坠毁的 F4 战机，在多年后出现的美军飞行员报告中，人们找到了更加详细的表述。这架 F4 在起飞弹射到2/3的距离时，由于一台发动机失效而坠入海里。这架战机的飞行员是威廉姆·格里尔和理查德·布朗宁，他们成功跳伞获救。在1965年4月9日当天上午17分钟的战斗中，敌机共向我方发射了多枚麻雀三型和响尾蛇导弹，而我方严格执行上级对敌不首先开炮的指示，未发一枪一弹，无一伤亡。却是美机击落了自己的同伴，创造了我军空战史上用高超的专业技能靠勇敢贴近以劣胜优的一大奇迹。好，在这儿我们要问一下宋老师了，为什么另外两架 F4 会坠毁呢？这个也是挺奇葩的，也是后来我们才听说的。当时只知道战场情况呢，就是美国飞机自己击落一架，而且那个击落的那个导弹啊，击落的一些残骸落在海南岛上了。对对对对，所以你这个事情是很清楚，就是说他有一架飞机掉到咱们这儿了，他回去那两架呢是把他的掌机打掉的那个飞机飞行员很紧张，紧张到什么程度呢？就回去到航母落地的时候没落好，掉海里了。那这个应该算战斗事故，就是咱们是属于，就你不是被我人民空军击落的，你是没打你，你自己掉下去的。那估计那一架坠毁的飞机也是这个情况，就是咱们知道那个舰载机落航母本身就是件要求很高很不容易的事儿，如果这个飞行员心里还想着坏了，我今天回家我怎么跟上级交代，我把我掌机给砸掉了，第一机还没打着，我怎么交代，正想我怎么交代着该落地了哇，这事儿没落估计来不及了，弄在海水里边去了。所以我估计这个大概美军这个飞行员思想包袱太重了，就是他分心了啊！哎，实在是就是压力太大，而且那个思前想后，不知道回去该怎么交代这个事儿。好，青浩有什么问题要问我们专家吗？我觉得有一个很有趣的事儿哈，就是咱们自己的海军航空兵，很长一段时间不知道自己取得了这么3-0的一次辉煌胜利哈。对，所以我就很奇�怪，就是3-0这件事儿，为什么咱们94年才知道？这很多事情。当时是搞不清的，那么只有军队之间相互交流，了解了对方一些情况之后，才知道战果，好多都是这样。那个包括你像咱们空军在这个抗美援朝作战，以前知道就是击落个戴维斯，这是王牌飞行员，击落个费希尔爱德华，这是韩德采击落的，我们就不知道还击落过一个三料王牌麦克斯威尔，那个是蒋道平击落的，但是后来美军写的，然后咱们这那天战斗起飞，谁起飞了？发现只有蒋道平那部队起飞了。谁开炮有战果？一查就蒋道平了。那这东西毫无疑问，战果就是你的。就这个蒋道平回来，他不知道击落的是谁。只有后来美军的资料反映回来，咱们才知道这个都是抗美援朝战争都结束好多年之后，这个战果才搞清楚，你击落了没有？击落的是谁？否则这个只能是有可能是什么情况，或者说只能判为击伤。这个空战结果判读一般是还是挺严格的。时隔不到半年，1965年9月20日，一架美军 F-104C 型战斗机再次入侵我领空。面对美军先进战机 F-104，我军飞行员高翔采用了怎样大胆的战术，让美军战机折翅天空？军情解码。
欢迎各位继续收看今天的军情解码，我是罗旭。本节目由为您提供全面金融养老服务的北京农商银行特约播音。1965年4月9号，美军 F4 战机侵入我领空，我方在没放一枪一弹的情况下干掉了当时最先进的喷气式超音速战机，最终的比分是3-0。但是这似乎没太让美军长记性。时隔不到半年，1965年9月20号，中国海南上空拉响战斗警报，一架美军的 F-104C 又一次入侵。我军地面指挥所在发现敌机的5分钟之内，立刻向奉命进驻海南的我海军航空兵第4师10团高强分队发出迎击指令。而美军方面似乎没有把这些放在眼里，他们认为 F-104 是非常先进的战机，这型战机的飞行速度号称奇快无比，解放军装备的战机怎么可能追得上呢？那么美军凭什么对 F-104 这么有信心？它到底是一款怎样的战机呢？1965年9月20日上午10时左右，在海南岛西部领海上空飞来一架敌机，当时我海军航空兵第4师10团高翔和黄风生正在进行战斗值班，高翔是大队长，黄风生是副大队长，两人以双机编队同时升空。当时高翔驾驶的是歼6飞机，美国人开的是 F-104C， 美军飞机速度快，性能也好，飞行员作战经验相当丰富，飞行员都飞行了几千小时。据了解， F-104 是美国在上世纪50年代末研制成功，飞行速度达2倍音速的高空高速战斗机。它装备一台推力为7200公斤的涡喷发动机，加之其气动外形设计独特，偏重于速度性能提升，机身呈细长的流线型，机翼短并靠近机身后方，因此其高速性能非常突出。 F-104 最大速度可达 2.2 马赫，即每小时2330公里，最大爬升率为每秒钟250米。有飞行员曾称，驾驶着 F-104 就想骑着火箭上天。不过针对这些特点，也有航空专家认为 F-104 的气动外形存在巨大的缺陷，那就是其机身长，机翼短小，升力受限制，遇到发动机熄火故障不能像大飞机一样飘滑降落，这时的 F-104 就会像一块废铁一样从空中掉下来。事实上，此前在德国 F-104 事故率极高，被冠以了寡妇制造者的绰号，甚至一度遭到德国抵制。尽管如此，在美军看来， F-104 对付解放军的歼6仍然有很大胜算，因此在1965年9月20日，美军战机 F-104 悍然入侵我领空。面对我军升空拦截的歼6，美军方面并没有放在眼里，因为他们认为 F-104 是当时最先进的战机之一，在最大飞行速度、加速性、上升率等方面都远远超越当时中国最先进的战机歼6。因为歼6战斗机最大时速仅为每小时1600公里，与 F-104 战斗机相比时速相差700多公里，如果两机一旦空中遭遇， F-104 只要加速撤离，解放军的歼6一定是望尘莫及。好，这次呢我们要说65年9月份的事情了啊。当时美军的这个 F-104 又是侵入我们的这个领空啊。美国人认为他们的这款飞机呢非常的有优势，说解放军的飞机呢无论如何是追不上。对，宋老师，为什么美国人这么有自信呢？ F-104 真的是这么快吗？ F-104 还真就是适合这个高速飞行，适合这个咱们说高空高速的这样一个状态飞行。这个 F-104 呢，它这个我们在福建地区歼6飞机曾经跟它交手多次，在双方同时互相发现的时候，如果比拉升速度它好，我们曾经有一次就是拦截到 RF-104 侦察机，它也发现了拦截它的歼6飞机，同时开加力拉，然后那个歼6飞机的飞行员就最后告诉我们，就是那个 F-104 飞机从它座舱盖上面几十米哗交叉过去，然后再追那就是越来越远，自己形容蛤蟆撵兔子，越来越远，越来蹦几下它跑没了。你要是跟它比速度，那绝对比不过，但你要跟它比
咱盘旋拉圈，嗯，他又比不过你了。对，所以这个 F-104 呢是也是二代机最典型的一个类型，就是适合高空高落，适合迅速的跃升，这套性能都不错，爬升速度很快，但是不适合拉圈。是，孟晨，你看这个4月9号美国人刚吃过亏是吧？几架 F-4，然后被咱们打成了一个3-0，对吧？莫名其妙的是吧？自己吸收自己，后来还掉了2架。但是为什么这会儿美国人不长记性呢？又派他们的新型战机来呢？实际上，我们说这个 F-104也不能算是派过来的，就是他迷航，对，他在也是迷航，对，因为那个时候你看，后来美国人为什么有 EC-121，就是这个导航星，就是美国人发现这个飞机飞到哪儿了，不知道。然后反正我从这个我飞到海上了，或者是哎我从海又飞到陆地上，他打到最后的时候，因为当时越南防空也好，他包括这个空军的也好，他还是有很多的这种作战的，对，所以当时美国人有的时候就迷航了，嗯，那个时候也没有 GPS 什么懵了，对，所以这种情况下冲着这边就飞过来。而且我们再说 F-4那时候是海军，对，这个回这 F-104是空军，空军的，就是海军也不可能跟空军说。说我刚被中国人打了啊，你别过去，这事海军肯定不说，海军说我不知道怎么回事，发生了事故，那空军不知道，所以他可能这根弦绷得也不够紧，他最后就飞下来，飞下来就成靶子了。中国歼六战机的火力与美军 F-104 相比到底如何？歼六要想和 F-104 掰手腕，真如美军所想胜算为零吗？军情解码，敬请继续关注。1965年9月20号，面对美军战机再次入侵，我军当时派出的是海军航空兵时任大队长高翔，由高翔带队驾驶中国歼六飞机迎敌。而美军方面针对这一情况却不以为然，因为当时啊，他们对 F-104 信心满满。原因是什么呢？除了刚才我们说到的 F-104 速度快，歼六根本追不上这个原因之外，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美军认为 F-104 有强大的火力优势。美方高傲地认定，中国空军的歼六要想和 F-104 掰手腕，那是力不从心，一点胜算都没有。1965年9月20日，这一天也是高翔到海南岛后第一次进行一等战斗值班。10时47分，那架美军 F-104C 战斗机靠近海南岛上空。这架敌机胆子很大，在海南岛西部领海线附近擦边飞行。大约11时10分，美机大摇大摆进入我领空。那么美机方面为何表现得如此肆无忌惮呢？因为在他们看来，解放军想要用歼六击落 F-104 就像是想用标枪来打黑鸟一样，是不可能的事情。他们之所以这么认为，最大的自信来自于 F-104 的火力优势。资料显示，在当时 F-104 的火力系统相当先进，执行截击任务时可以配备2枚麻雀3和2枚响尾蛇空对空制导导弹，执行对地攻击任务时可以携带小豆犬空对地导弹和普通炸弹。另外 F-104 机上还配备有一门机炮作为固定武器，这样的火力配备放到上世纪60年代看的确威力不可小觑。而解放军装备的歼六战机，客观地说，在当时已经不算是最先进的战机了。据悉，歼六是第一代超音速战机，其原型是苏联1955年开始列装的米格19歼击机。歼六的火力系统为3门30毫米机关炮，此外可以外挂4个火箭发射器或者携带炸弹。因此，驾驶 F-104 的美军飞行员认为，这两种飞机在火力上有不小的差距，就算真交火，解放军的歼六也是一点胜算都没有。然而，狂傲的美军忽略了一个关键性的问题，那就是歼六装备的3门30毫米重型机关炮威力不同寻常，初速为每秒钟780米，射速每分钟850发，并可以3炮齐发，堪称空战中的杀手锏。好，刚才这个短片当中呢，也说到了当时 F-104 它的这个火力的配备，其实在当时来看啊，不可谓不强大，是吧？有火炮，有导弹。是吧？还有对地攻击机的这个武器，对对对，都有。您帮我们来分析一下，当时这个 F-104带的这些武器，在那个时候世界上算是什么水平？那算是比较好的这个水平了。这个第一呢，就是 F-104G，
它是按多用途要求设计的，就是不但有空战武器，还有对地武器。所以你说的小斗犬的这个对地攻击的武器，它也是可以带、可以用的。主要的空战武器两种，一个呢就是响尾蛇序列的 AIM-9 红外制导的导弹，这个用的比较多。第二个呢就是雷达制导的导弹，是 AIM-7 麻雀序列的导弹。但是这两种型号呢，当时还属于早期型号，就是这个导弹的，我们刚才说，一过载一般都是在25个 G 以下，那个遇到战斗机的时候，战斗机的机动可以摆脱的。第二个呢，就是导引方式基本上还是就是那个点跟踪方式，不是那个打提前量，是尾追跟踪的这个方式。那个第三呢，就是那个导弹的那个引信和战斗部的那个配合，也不是非常好。所以这个导弹在空战中的实际的命中概率，响尾蛇导弹大概是12%，麻雀导弹大概只有7%，就命中率非常的不高。所以这里面看出，其实 F-104 当时设备虽然不错，武器也可以，但近距格斗空战并不适应。好，所以当时火力还是相当不错的啊。对，哎，听到这里，庆浩，你有什么观察吗？那我就是想请问一下，歼六和 F-104 如果单纯比火力的话，它们有什么区别？那个 F-104 适合远战，适合偷袭。咱们说这个，F-104在这个台湾海峡地区的时候，它曾经专门练过这个，就是什么呢？就是低空出航，跟目标的高度差到5000米、6000米。然后他用他的速度和要升的优势，在指挥所的引导下，你什么时候要升呢？你得有人指挥你，就得有指挥所引导，根据距离，根据高度差，目标。他用 F-86 做目标机 ，F-104从低空差5000-6000米要升起来，用导弹攻击，打完了就跑，不跟你纠缠。如果用这种战术 ，F-104是有效的，他跟 F-86的对抗，那当然他占优势。但你要是没有这些条件，没有地面指挥，不知道敌机在哪儿，然后呢，对方呢反倒有指挥，知道你在哪儿，然后还摆脱你。他在攻击 F-86 的时候 ，F-86 如果不知道不做摆脱，每次都成功。如果在最后关头有人通报他，后面有人偷袭你啊，你跑，他一摆脱这就坏了，导弹就打不着了。所以这个一定是一个特殊条件下的，别人不做摆脱。偷袭那肯定是 F-104 和远打，是和高速要升打了你就跑，不跟你纠缠，那你占优势。那如果双方互相都了解，在对抗中目视看着双方这么打，那他未必能占便宜，就这么个情况。面对美军先进战机 F-104， 我军飞行员高翔采用了怎样一种大胆的战术，让其折翅天空？军情解码，敬请继续关注。我们军情解码在十一期间推出了常胜之师系列节目，今天呢，我们要关注一下解放军歼六击落美军战机的传奇故事。相比美军的 F-104， 中国军队的歼六战机无论是从速度、火力、整体性能，的确处于绝对的劣势。但是回到1965年9月20号空战现场，当时驾驶歼六的高翔心想，无论如何也得让美国人吃点苦头，长点记性，打不掉他就算撞也要撞掉他。于是一场世界空战史上的奇迹发生了。1965年9月20日上午11时10分，美军战机大摇大摆进入我领空，我方地面指挥员随即下令拦截攻击。高翔他们当时在高空监视，马上编队，以每小时1300公里的时速切入到目标前置点。在发现敌机后，高翔运用奇袭、近战等策略在其后方紧跟。战机距离敌机越来越近，趁他转弯时，高翔迅速打开加力，切半径向敌机追去，占据有利位置，把敌机套进了瞄准光环，并且死死咬住。距敌机290米时，高翔马上按动发射炮钮，一直不松开，边打边向前追，一直打到距敌机仅有39米处。此刻高翔拉升歼六，同时按炮钮的手指也并没有松开，向天空又打出了一连串排炮，
不到一分钟，200发炮弹全部打光，瞬间敌机在空中被击中爆炸。高翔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兴奋地大喊：“打爆了！”他撑着脖子透过舷窗60度角，看到敌机拉着一股黑烟向下扎去。敌机爆炸的碎片把高翔驾驶的歼六也弄得伤痕累累，右侧发动机被击中停臂。此时如果高翔跳伞，飞机就彻底报废，损失太大。高翔选择和飞机共存亡。陈卓利用左侧的发动机慢慢调节，终于成功着陆。而美军飞行员菲利普·史密斯在飞机爆炸前跳伞逃生，被我民兵俘虏。战后经过地勤人员的统计，这次空战因为距离太近，美军爆炸产生的碎片把高翔的飞机崩了51个洞眼，一台发动机停车，另一台发动机也严重受损。好，在这一战当中啊，这个高翔39米的这个距离啊，真是打出了一个世界奇迹啊！当时这个情况是怎么发生的呢，宋老师？他因为这个高翔这次作战呢，一个呢，他是那个从尾后攻击 F-104，他开炮距离就很近，开炮距离就是200多米，这个按我们空军的说法呢，已经是偏近了。然后他不做脱离，他的想法是什么？我炮弹开路，我就摁着一直不停，炮弹打过去，你有多大的人，我先炮弹把你给打个空中开化，然后我就没脱离，所以最后那个照相枪照的距离39。哦呦，太近！他几乎没做脱离动作。而且这个作战体现出来飞行员非常勇敢，体现出来飞行员的这个战斗精神和瞄准都没有问题，但是必须要提醒飞行员，就是你要按照规定还是要做脱离，因为这个时候敌人是打成碎片了，但他的碎片可能误伤你，实际结果也确实误伤了，都误伤了。这个后来这个海空雄鹰团是怎么来的，孟晨？好像实际上就是65年吧。对，65年给的这个等于还是毛主席亲笔写的，因为我印象里他这部队到现在为止他还把这个挂在这个荣誉室里。对，而且这个因为他原来是4师10团，对4师10团，因为58年毛主席调过他一次，打好像打101，哎，58年的时候调他的时候，毛主席说让10团去，然后到64年打火风，又调了他，然后呢这个就等于也算是挂名了。英雄部队他有一个传承。他有一个荣誉感和一个自豪感和那个作战的那种泼辣作风，所以这些东西对部队来说，它是一个特别特别宝贵的东西。时隔多年，当初驾驶 F-104 的美军飞行员又为何重回中国和打下自己的高翔见面？他又说出了藏在自己心中多年的怎样一个困惑？军情解码，敬请继续关注。美军的 F-104 被我军飞行员高翔驾驶的歼六开火击落，而在飞机爆炸之前，驾驶 F-104 的美军飞行员菲利普·史密斯跳伞逃生，后来被中国的民兵俘虏。史密斯后来被释放回国，1989年10月已经成为一名商人的史密斯又回访中国，他特意提出想见一见把自己击落的中国军人，于是就出现了我身后的这一幕。这是在1989年10月18号，当时在上海的锦江饭店，高翔和菲利普·史密斯这对20多年前的空中对手终于相见，而通过这次面对面的交流，也让这位曾经的美军飞行员由衷的感慨：败在你们的手下，我并不感到耻辱。解放军这样的部队，的确是不可战胜的。1972年，美国总统尼克松访华，中美关系开始解冻。1973年冬天，在中国已经被关押了8年的美军飞行员菲利普·史密斯，由周恩来总理批准被释放回国。在中国被关押的日子里，史密斯一直也没想明白自己怎么会败给性能处于劣势的歼六飞机，更弄不懂中国飞行员为什么会采取空中拼刺刀这种不要命的打法。1989年10月18日，已经成为商人的史密斯再次来到中国，他特意提出想见见当年将自己击落的中国军人。在上海锦江饭店，
高翔和菲利普·史密斯这对24年前的空中对手终于相见了。当时的会面没有出现想象中的尴尬，高翔和史密斯反倒像老朋友一般，一见面两双手就紧紧地握在一起。史密斯激动地说，以前我们是战场上的对手，现在是朋友。而高翔则幽默地回应道，朋友，中国有句俗话，不打不成交，不打不相识啊。寒暄过后，史密斯道出了藏在自己心中多年的疑惑，我的飞机被击落时好像是被一个大锤狠狠地砸了，你那么近距离的攻击我，在正规空战技术中根本没有这样的打法，你难道不要命了吗？面对史密斯美国大兵式作战思维的提问，高翔举起酒杯一饮而尽。他告诉史密斯，喝酒你不如我，打仗开飞机你更是手下败将，我们中国军人甘愿用生命保卫祖国。史密斯由衷地感慨道，败在你们手下我并不感到耻辱，这样的部队是不可战胜的。好，刚才这幕非常的传奇啊！时隔多年之后，89年10月份已经转变身份啊，这个我按我们话说，这到地方啊，到地方这个气容从商以后的史密斯又到了中国，而且见到自己老对手，见到这个史密斯啊，有道是相逢一笑泯恩仇啊。但是史密斯的确对这个解放军的这个作战的作风感到非常的佩服。对，而且据说当时史密斯还提出疑问，说我这你们空中拼刺刀，非常不理解。对，他因为一个是就是攻击距离这么近。嗯，咱们就说高翔，你开炮距离200米，对美国人来说已经觉得太近了，太近了，这不要命了，这个有危险，这个你自己要撞上的，所以他们觉得这个不好理解。然后你停止开炮的那个，就最后那张照片，39米，那是创纪录的，所以这个高翔当时真是达到极限，对吧？不可能超越了。那孟晨，刚才史密斯还有一句话说，他通过这一仗之后，真的认识到。说中国人民解放军是不可战胜的，这句话你怎么理解？实际上我印象里他那句话还有前半句，说这个仗是看也不敢看，想也不敢想，就是这种打法在美国人这儿不可思议，就而且美国人可能碰到这样对手，他看也不敢看嘛，就我碰上你如果是迎面的话，美国人估计就直接就闭眼准备认栽了。这因为我们说拼刺刀或者上刺刀这个提法，咱们技术兵器一直有，最早是抗战期间讲大炮上刺刀，大炮上刺刀是日本人说的，是日本的俘虏看到咱们的炮兵阵地离目标不到100米，对，日本人的原话说你们的大炮上刺刀这个打法我们是不敢干的。对，然后到这次美国人又说你空中也拼刺刀，就是这个按正规的就是按教条来讲是完全错误，不可能这么干，不允许，不允许这么干。而且我们说美军的日军他也不会真正打这种方式，他可能就脱离了打不打的，然后我就赶紧走了。但是咱们当时肯定是已经做好，就是我跟你撞，我也把你撞下来。所以这个来讲就是大无畏的精神。就已经把个人的安危对已经抛之脑后了，已经置于度外了，完全不考虑，只考虑这一仗我能不能打赢。好，非常感谢三位做客今天的军情解码，谢谢啊，谢谢各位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明天同一时间别忘了继续锁定军情解码。